OK， 我们的 Bering Oceanish 开船喽！终于起航了，开始了。2艘船把我们拉出去，看到吗？兩同船拉我哋出去睇。啊，拉咯，兩同啊，兩同拉。呢個邊度風？呢個咪啊個飛機再行出嚟就係啦。我們又到回來了，這個吃東西的到11點半，所以等下要到5點才再吃了，6點。哇，這個雞蛋好特別。哦，它缅甸在多少度這樣咯？這裡還有一間 VIP room 啊。其實這地方哦，來享受是不錯的，但是千萬不要大賭，大賭就是地獄來的。哎呀，這是我的午餐啊！這裡的賭場12點才開始，所以還可以繼續喝水，喝到11點半。哦，我們休息好了，12點了，12點了。IP 哦，Level 7。Casino 12點半才開。我們上來7樓。哦，這邊有 Casino， 在7樓。在上一層樓是 VVIP Club。7樓房間應該是大間的 VVIP。哦，好晒好晒！哦，这个里面玩了，年轻人居士的这个，哇！呼呼呼呼！你哋可以爬上嗰個一路行行。
吃一个扒了啊？啊？哎，10歲冇跌到我啦啊！冇落嚟啊！喂，唔係。啊，小心啊！唔好搞笑啊！中間拍掉落嚟啊！小心啊！唔好搞笑啊！哦，不要可以揈啊！坐住就得啦。一唔小心啊，腳開晒啊，就跌落去咯。冇事，搞掂。攞對面唔係我家姐嘅，佢哋學到嗰度啊？啊？這裡是啥？哦 ，very hot。哇，落咁熱嘅。係咯。呢個全部失敗哦！係咪？有食鬼嗰度。刚才我们进去，它里面是300的啊，这边还有一个赌场。你有靠唔得一靠唔得靠，你淨係得。本钱300，赢200，收工过年放工。这个就是它的 club， 就是刚才在里面赢200块的地方。出来之后，来这边就可以听歌喝酒喽。现在才2点不了，怎么办日子？赢了200不玩了哦，坐这边等听歌，7点才可以下船。哎呀！出去了，我要去逛逛。就可以出来哦，进这边里面，进这边里面就是赌场。OK， 我们要去唱歌喽 ，Let's go！ 在楼下 Level 1有的唱歌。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我不懂。Letting Ocean Miss。1楼哦，是不是？下1楼唱歌。哦 ，sorry， 我们搞错了，应该不是1楼，那个人讲错。毕竟也是第一次来，没办法。再找过。这里是3楼。哦，这边唱歌的地方在多丘。哦，在Yacht Club这边。是了。只要你买1杯水，就可以唱歌了。还有问了之后，他讲这里没有在唱歌，要去回下面那个我们吃饭隔壁那间。刚才我在那边听歌那边，原来唱歌的地方就是刚才我坐在那边的地方，叫做 Ocean True Color。我们又回来了。啊，这个是我们的 sales office， 你可以 call 他
们。双语超级原来唱歌的地方在这里，我们还到处去找，有没有搞错？唱歌的时间开始喽！我坐在这边旁边是因为我要充电，但这边可以充电。原来我会讲缅甸话嘞，看吗？太厉害！这个ayam kita, ayam chole. belau le, nama perlu kole. 我们会讲缅甸话，因为我们常常去缅甸之前。也是的嘛的，就是谢谢。belau le 就是多少钱？ayam chole 就是你很美，ayam kita 就是我爱你。nama perlu kole. 你够了，傻逼逼了。来喽，唱歌的日子开始喽！这两船都是我们包唱歌，赢了200块的感觉太爽了，不玩了。这里点歌是写歌名就可以了，点过后他们就会帮你写了。我们开始唱歌喽！第一首就是我唱《朋友别哭》。不绝望，看一看花花世界，眼泪像停不了，什么都忘不掉。向前走，就不可能回头望。别哭，我依然是你心灵的归宿。红尘中有太多茫然痴心的追逐，你的苦我也有感触。你看我们在船上多么 enjoy， 哈哈，爽！有没有一种爱，能让你不受伤？这些年堆积多少对你的真心话，怎么就是忘不了？向前走，就不可能回头望。耶！我的朋友别哭，唱完喽，要轮到我们2个唱了。夜風冷冷，獨回望舊事前塵，我充滿浪漫，着緊，在這里好舒服啊，享受生活。受了200塊就可以聽歌了。哇，你看自己歌唱歌了。願意看不透，不再自困。我們現在是來禪服，不知道有沒有這首歌？誰我終生依戀，誰給我真心不變？聽歌就好享受啊！那我唱禪服了，禪服，禪服。剛剛我是第一次唱禪服，哇，唱得還好嘞，就是沒有錄音到。哈哈每抱上了意外不清楚。我願意隨你到天涯海角。就是我們包全場，沒有人來唱歌，就我們唱而已。來一首跟往事乾杯啊！哈哈，慢慢人來嘍，人來嘍。風中浪花怎麼吹？給130塊，有得吃，有得唱歌，還可以贏錢200塊，太棒了！哈哈，不要罵我啊，開玩笑。全場就他們2個來唱歌吧。我們唱完歌了，走嘍。3個馬臉。哦，牛啊！走喽，我们再去吃饭喽。Bearing Oceanics。哦，可以吃饭喽。哦，要 coleslaw，OK，sorry，我们来吃晚餐喽。还有什么好吃的？这是什么？soup。啊，有面。豆腐，
potato， fish， 炸鸡。哇，好料好料！好吃好吃。不是啊。走喽，我们吃饱喽。我等下船了，吃饱喽，去上面逛逛。还有半个小时才会下船。哇，坐在这边好舒服啊！哦，来喽，船来了！哇，3辆船来拉哦。哇，又多一辆来了。他们要做什么呢？要把我们大船推进去啊！来喽，我看全部打压到完了。要拉船。哦，那个绳这么厚。走喽。係啦，行到篤就係啦。哦，準備回家咯。IC 已經拿回來了，開門就直接出了。開門咯！哦，可以出咯。今天我赢了200块，叫做凯旋归来。就你一个赢的啦。我一个赢不了啊，谁给我输钱啊？哎，那不拉的，不知道赢还是输了，也是输钱啊，告赌不告输啊。明天是星期3，船休息1天，白天晚上都没有走，每一个星期3都没有走的。星期6和星期天，是走晚上的，连拜1到拜4走下午。今天100多个人而已，所以不是很多人。我们做的就是2船。OK， 今晚的视频到此为止。现在我们要去坐 ferry 回去拿车回家。
视频到此为止啊，晚安，晚安。